地，也是我国生物多样性的重点保护区，经常有各种野生猛兽出没。村民们既担心这是一种会伤人的猛兽，又担心这是一种被困的珍稀动物，对于它的身份无法确定。他们赶紧找来了专家，村里的人们一起商量，聚集在洞口附近的空地上。为了弄清楚这到底是何物种，他们想尽办法，不断的诱惑和试探，希望让这个怪物走出洞口，却付出了很大的努力。这只大家伙非常胆小，始终蜷缩在石洞里，不肯探出头来。一位胆大的村民靠近试探，结果意识到危险的怪物突然冲出来，怒目而视。虽然吓了一跳，但众人终于看清了怪物的长相。这个大家伙既像牛又像马，大家还没来得及好好观察，他又迅速地缩回了洞里。虽然村民们从未见过这种动物，这个看似不像话的怪物肯定有着特殊的来历。接下来的几天里，村民们没有空闲就上